面跟陈列的工作。那个年代的陈列工作还有平面工作都是手工的，就是没有电脑的时代。然后我们那时候工作其实蛮忙的，可能现在有些做陈列的，就是如果是做卖场陈列的人员，有的他也是到晚上很晚工作，跟我们会有点类似。但是因为我们属于比较偏百货业，然后后来我又待了大概2年，我又离开了，就到明德春天百货。不过这家公司现在也不在。但是我进去的时候是从筹备开始做，也就是说我有去法国实习一段时间，然后回来之后就是开始面临就是如何的开馆，所以等于是从一家没有的百货公司怎么样去经营起来的过程都有参与到，然后一直到也营运了2年之后就离开。那离开原因是因为那时候还是在手工稿阶段，但是我已经很清楚知道时代已经不一样，手工稿阶段应该是这个任务要结束，但是当时就是可能当时的老板还没有这样的认知，就是不愿意采购这样的系统，所以我才离开。然后我进入了就是属于通讯业界，那时候刚好是大哥大正起飞的时期，那所以我又进入了这个领域，然后也在这个当中就是遇到我最后一个老板，他鼓励我出来创业，所以我其实是莫名其妙出来创业的，就是反正头部选了之后就知道如何经营一家公司。那我现在的客户里头很多都是消费性产品。那包括统一企业集团，像联华的，比如说，你们吃过的零食，大家都是很多包装是我们设计的，比如说像宝咖咖啦，还有可乐果啊这些。然后比如说泡面啊，像统一的泡面，还有味丹的泡面是我们做的。然后像儿童的部分，我们有做美强生的奶粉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百事可乐是我们很长期的客户，就是从应该是。大概也快要10年左右都是来经营这部分。虽然百事可乐在台湾的市占率不高，可是因为它毕竟是国际的一线品牌，所以它有时候会做一定的露出。所以等等的部分，我们就是做的是比较消费性的东西。那今天这堂课呢，讲的是陈列行销胜出，其实讲的是个概念，就是说，不管各位同学你来自哪一种领域，也许你是流行服饰业，也许你是食品业，或者是你可能就是零售消费业。可能我今天讲的不会针对精品或什么的，我讲的是个概念的东西，就是说其实它是都有共用的一个概念的部分，就是说如果你是执行陈列人员，或者是你是一个设计人员，或者是你是一个主管，你怎么样去希望你第一线的门市人员可以做好一些陈列的概念，希望在这堂课里面有些收获。所以我叫做门市化妆术，就是说门市是可以改变我们一些商业行为，尤其是你要知道我们陈列的目的是什么。不外乎就是要行销，我们可能不是说是展览馆的陈列，我们是门市的陈列，所以门市陈列的目的唯一就是要销售，所以我们要有销售胜出，因为它是第一线的部分。那进入课程之前，我们先来有一个议题来讨论，就是也是一个游戏，然后再跟各位同学分享说为什么我会让大家来参与这个议题呢？那首先我想先分3组，好不好？你们就一组，第一组。那你们2位就第2组，那你们后面就3位第3组。然后呢，第一组的同学，我们这个拍卖会是这样，就是说，我现在呢会给你们10分钟讨论，好，那你们大家推派一个同学出来，讲如何去销售一个动物。我待会告诉你题目是什么，然后呢，你们要讲它如何的好，随便你讲，好，随便讲它如何的好。然后呢，要透过这讲的当中，让别人为你加码，就是每个人可以加1万块钱，就你觉得他的这个产品，这个动物很不错，你觉得你很想买的，你就加码1万。那我们看最后这3组的同学里面，谁的加码数是最高的，然后再跟各位做一些分析。那第一组的题目呢，就是狮子，你们有一只全世界最棒的狮子，可是你要拍卖出去的时候，你要怎么去说服他，告诉人家说你这是一个最棒的狮子，为什么？然后这排的是第2组，你们是有个全世界最棒的海龟，你们随便想，没有说一定要符合事实，你觉得人家可以接受的。然后第3组就是全世界最棒的老鹰。然后我发一些纸给你们，你们就把想到的写上去。好，时间10分钟。可能2个做近一点。也可以不要被我的图片所影响，因为你们的狮子和老鹰不见得跟我长得像。有没有笔？都有。
先好，然后等下你们就派一个同学上来说，一个同学就可以了。对，是我们直接60分钟。你觉得如何在这35动物里头胜出？还有7分钟。
还有5分钟，这一组。后面的程序是中医组，然后你的是海龟。3分钟哦。还有1分钟。已经有好的图吗？有。一开始约好了吗？差不多。好紧张，不会看起来很稳。你自己说。看起来大家都准备好了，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就进行拍卖喽。先跟大家讲，每个人呢有2万块钱，就是有2次，一次只能下1万块钱，就是说你可以投给别人，可以投给自己。OK， 但是投资都各只是下1次而已，不能说这个2万块都给同一组。比如说你是第一组，你有2万块，你可以下给自己，也可以下给别人。我只有2万。没有一个人有2万块钱，一次只能用1万块。对，所以我们看等一下哪一组的总金额比较高。
然后我们大概分析一下为什么。所以是全部讲完才。对，全部讲完才下，对，好不好？好，那我们就先请第一组，你们要派哪位同学？我好，那我们掌声。要想一下 OK， 要么还是在这边。好，那你稍微介绍一下，是我马上介绍。介绍你的大名一下，让我们知道。OK，我叫 Grace。好。我们那个只狮子呢，它的毛发非常的柔软，它可以当棉被盖人的时候，而且它很英勇，然后英姿焕发，它可以当我们家的警卫，且它还可以帮忙赚钱。在这个时机那么不好的状态下，它可以去做一些马戏团的表演之类的，而且它是世界上嘴巴最大的一只狮子。对。那家里有小朋友的话，他也可以当保姆，陪小朋友玩，再者他可以保护家人，所以他是在台湾来讲的话，他是最棒的一只宠物，这样。好了，还有什么？还有吗？没了。好，大家给同学一下掌声。好，我帮他稍微截入一下，就是它可以是有温暖的棉被，对不对？然后它可以当警卫、守卫，然后它可以去马戏团表演，然后可以赚钱可以赚钱嘛，对。然后再来是它的嘴最大，然后还可以当保姆。可以解释一下保姆的功能是什么？它就像狗一样啊，所以它会顾家的意思。对啊。 OK， 好，了解。可以当玩具陪小朋友。有的同学还要提出疑问。话还是可以吃。不会，你就适时给他一点肉。你可以在小的时候给他培养吃菜啊。对。吃素吗？对。OK， 好。他是吃素的。你可以小时候培养他吃素，所以他还不一定，对，要看怎么养。他刚生出，要看狮子，所以它是一只小狮子，对不对？对。好，还有没有要提出问题的？没有。好，那我们来请第二组同学。第二组要看哪位同学？好了，我自己起来。大家好，我叫依晨。我们这一组就是要拍卖的是海龟，然后海龟呢，它本身就是两栖类哺，就是可以在水上，也可以在陆地。然后其实现在有的海龟，有的还会爬上山，很强。然后呢，因为海龟它基本上呢，它就是年长的象征，又聪明，就是生活历练很多。啊，你永远都跑得赢它，因为它就是会慢慢的优雅。然后重点是，它伙食费可以很低，你不需要喂食它太多的东西，它也不太饿着。然后它可以活非常的久，可能就是可以陪伴你一辈子，从年轻到老这样子。然后，如果你想去潜水，它还可以带你一趟海底世界旅游。然后，在东方来说，它是吉祥的象征，象征财富。然后，它非常适合栖息亚热带，只要给它一点点沙，它就可以玩得很嗨。非常适合在台湾。非常适合。非常适合在台湾，因为亚热带嘛，郁闷的台北也可以这样，给它一点点沙就好了。讲完。好，那给这位同学。那有没有同学要提出问题的？对于这个海龟，因为你如果要下标去买，你总会有一些疑问吧？比如说这海龟现在几岁？它是刚出生的呢，还是？因为海龟其实是保育类，我也不太知道它几岁。所以你要告诉我们，你是拍卖的。拍卖的这只已经5、60岁了，60岁。我说他已经有一定的年纪了。对啊，对，只是因为其实他就是已经有一点体积了。好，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好，那我们请第三组。我卖的是老鹰，然后我们归类的是它比较特别的地方。第一个是老鹰，它眼睛很锐利，这应该大家知道，动作也很迅速。那结合这两个特点，它还有会飞，它一定会飞嘛。结合这几个特点的话，这只老鹰它可以做事情很多，譬如说它可以当空拍直升机用，
现在不是很多有些行业可能会需要偷拍直升机，可能可以派他上去，只要带录影机给他就好。然后再来是养这只老鼠，还有个好处是它可以自己猎食，然后它的饲养空间也不用太大，然后遛它也很拉风。然后再来第三个是它很有方向感，然后很聪明，可以当信差使用。然后第四个是老鹰有攻击性，所以你可以训练用来保护人，然后也是打猎的好帮手。然后最后一个是老鹰的韧性很强，因为基本上老鹰在它们通常可能生1到3只，可是真的能活下来的可能就1只。对，所以其实基本上它们是一个韧性算是蛮强的一个生物，那也是一个人生的好榜样。好，我们介绍就这样。有没有要问出问题的？大家对动物好像不是很熟悉，这样。好，所以这只老鹰它大概多大呢？现在才刚出生，所以你要体积从小养大不大？体积不大，就是慢慢老鹰大概都是迷你型老鹰。对对对，长大当然会变很大，一间房间就可以养它。所以它是什么颜色的毛？就这个就长这样子，完全符合我的图片。好 ，OK， 还有没有要补充的或者提出问题的？大家都比较含蓄。刚刚我顺便补充一下第二组好了，帮他汇整一下。他刚刚有提到说海龟活很长，然后很会潜水，陪你去潜水，然后很省钱，就是它吃很少，所以吃不垮，对不对？然后它是吉祥物的产品。那老鹰的话，就是最大的特色就是它可以空拍摄，就是别人没有的。然后它可以自己猎食，然后带出去很拉风的一个宠物，然后也会保护人。所以这3种动物，你们自己想想看，你们会拍卖的时候愿意给谁加码？那我们来稍微表决一下哦。好，那个愿意给第一组狮子加码的， 1人1票嘛。对，一人2票。1人1人2票哦。好，1、2、3、4，所以加码。好，愿意给海龟加码的举手。好，老鹰愿意给老鹰加码，举手。统计看出来了，其实还落差蛮大，就是大家还蛮喜欢海龟的。希望不是因为题目的关系，那我们给第二组稍微掌声一下吧。好，那已经觉得很奇怪，老师为什么前面要上一个这个跟陈列形象没有什么相干的课程？其实我要讲的是，刚刚你们花了不到，我本来是1个人5分钟了，你们可能也不到3分钟吧，去推销一个产品，然后你们花一些时间去讲，可能讲也很没有准备的，稍微讲一下。可是我们做陈列行销，可能让吸引消费者可能只有30秒或20秒。那你如何在那个短暂的描述中间，透过视觉去传达说，你知道这个商品为什么吸引他注意，吸引他会想要来购买？像你们刚刚讲的东西，其实一定会讲到几个是特色嘛，产品一定有特色。可是如果你用视觉传达的时候，你如何在陈列上把特色讲出来？好，比如说刚刚会讲到它的造型，可能你们刚刚其实也可以讲颜色啊，比如它颜色是金的啊，或者它本身是贴金或什么，去强调它的特性，跟别人的不同。比如说刚刚有一个说它是可以空中摄影，这就很特别。那你就要把这个特别东西讲出来。如果你的产品是有这个特色，可是你在陈列上没有表现出来的时候，其实消费者可能就走，就在那可能10秒钟就离开这个现场，就非常的可惜没有讲出来。所以今天的课程里头，其实就是想让大家透过短暂的时间去了解说我们在视觉陈列上，因为我们通常目标当然就希望刺激销售，达到销售的营业状况。就是除了视觉效果很美，或者是达到这个品牌给人家的印象度之外，还有一个很大的目的就是一定要吸引他注意行销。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这个部分。好，所以现在看一下今天的课程。今天课程里面有几个大纲，第一个是会讲到认识台湾卖场的构成。那可能有人想说，我做我的行业就好，我为什么要了解台湾的卖场构成？台湾其实不大，可是其实台湾的卖场有很多不同的方式去呈现商品的陈列模式。我觉得，要做陈列有关工作的人，其实要有一个概念去了解，说它有什么不同。第二个是门市建立陈列的原则，然后第三个就是什么是好的陈列行销。我们一定要有一个概念，知道什么是好。
是好的设计师呢，还是说一个很有自我概念的人，还是说怎么样的标准才是好的陈列？然后第4个我们要讲到就是一个基本功，就是基础的色彩，好，门市色彩学的色彩应用。那可能有的同学在学校学过，但是这种东西就是学了，其实久了就会忘记。那今天这个课程其实也是从基础上让大家重新去复习，知道颜色的基础怎么去运用在我们陈列上，因为它确实是一个很大的重点。然后再来就是门市化妆术的攻略。那有一个5大心法是我过去工作经验的一个小结合，就是说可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在未来做陈列上的时候可以来做运用。最后就是商品陈列的方式。那我们现在认识台湾卖场的构成形态。其实我刚刚有提到说，我是民国79年就开始进入百货业，那时候其实卖场就没几个，就百货公司吧。然后所有的商品陈列的广告媒体方式，不外乎就是电视广告跟报纸广告，就非常的单纯。可是几年来，台湾的市场一直在演变，所以变成很多不同形态。虽然台湾是很小的岛，可是很多的形态，所以现在就有所谓的购物中心，就像比如说像那个金华城这种大型的购物中心，或者是微风。然后百货公司就比如像搜狗百货、星光三月这种，他们也是连锁的部分。然后量贩店就是像家乐福或者是爱买、大润发，然后他们也是有连锁方式。但是因为他们的呈现的课程跟方式都不太相同，所以待会都会提到。然后还有超级市场，超级市场现在应该是剩下的松青，还有算全联社也应该可以算是超级市场的一个部分。因为现在其实很多通路都会走在模棱两可的阶段，比如说它好像是超市，又好像量贩店。最明显的就像便利商店，便利商店现在 7-Eleven 其实它复合到已经有时候会觉得它好像是咖啡馆，又好像是书店，所以其实很多通路就是做完自己的部分，又想去跨越别的领域，所以台湾的创意是很多，就会一直不停的复杂起来。然后再来是药妆店，就像康士美或屈臣氏的部分。那当然现在台湾也有一些什么啄木鸟药局，如果你们有人家里会在家附近看到这种，其实他们又有点像药局，但是它又迈向药妆店的方式，就是它在它中间。然后还有是家居生活卖场，比如像是Hola 或者是特利屋或者是生活工厂，但是他们定位也会有点不同。然后还有连锁书店，比如说像诚品书店啦，当然还有何家人等等，可是他们的定位也是不太一样的。再来是3C 卖场，然后还有其他店铺，其他店铺就是可能有些自己的自我品牌，也许它只有一家旗舰店这样结束。它的方式的陈列方式就是一种模式，他们自己规定就可以了。那刚刚前面的除了其他店铺之外，其实都是，比如说它都像是连锁店的方式，所以他们的陈列其实都会有一些共同模式，或者是说他们会有一个像该不可的手册规范，就是说怎么样去操作。那比如说你就要清楚知道，我现在工作上或者是我自己可能是创业，我做的这个品牌商品，它会在哪个通路出现？不一定是自己的自营门市，也许你有可能会到别的通路去出现。比如说，不一定你的衣服就在你的卖场，说不定你哪一天做个活动是跟 7-Eleven 结合，你就跑到 7-Eleven 去上架，有可能。那你要怎么去运用？在专案的时候怎么去凸显？所以我们都要了解一下。那为什么要了解呢？就是要告诉大家说，因为我刚刚讲，以前的媒体方式呢，就是报纸广告、电视广告，这是很早期的时候。可现在卖场其实就是一个媒体传播的媒介，所以其实卖场花一些资金去投资第一线的销售其实是马上就有效果的。就是我的客户常常讲说，在卖场花一些钱做陈列布置，好像是500比，就是那个效果很快就会呈现出来。你只要切的点是对的，它的效果业绩就会跑出来。那所以有一个统计是说，80%的消费者都是进卖场才知道买什么。比如说，你可能今天已经想好说，我可能今天要去屈臣氏买一个睫毛膏，因为我用完了。可是进去之后，可能又看到别的促销可能看到那个什么化妆水，现在买2送1什么，然后我可能在半个月又用完，你就会提前消费。好，那为什么会造成你这样？就是可能进去的时候有一些视觉上引起你而改变，所以有80%的消费都是后来才改变真正的决定。所以卖场行销陈列是决胜负的最后一个点。因为有些人可能是因为他对品牌有忠诚度，他说我一定要买某某品牌的东西，那确实有。可是大部分人是买东西都是到最后一刹那才决定。然后接下来讲的是建立门市陈列的原则。好，
定门市陈列的原则，其实要看每个点或者是每个形态的不同。那这边举例的就是说有几个共同的部分的概念。第一个叫原货架陈列。所谓原货架说，比如说这是超商或是那个量贩店的冰柜的陈列，那它永远，比如说像这是乳饮的，它是冷藏的，它就一定原来原货架就在这个位置，所以它原货架。那如果像百货公司的服饰也是一样，它可能有些衣服单品，它可能牛仔裤本来就是放在那个位置的，那就是原货架，除非它有做活动才把它拉出来，不然都会在原货架，所以叫原货架的陈列。那原货架的时候，其实如果是在通路上，你就会遇到竞品，就是说除了你家以外，还有别的牌子跟你摆在一起。比如说我是假设我是统一的那个瑞穗鲜乳，可能我隔壁就有光泉，就会很多人跟你竞争。那同样在一个货架上，你如何去凸显你自己？这是原货架陈列。再来是端架陈列，端架陈列就是说，通常在原货架的最前头叫做端架。比如说这个示意图，它在最前头，所以有些业者会在最前头去包下来说，我做一些特殊造型的陈列。再来是橱窗陈列，橱窗陈列其实就是一个类似有玻璃的东西，然后是让你可以驻足在那里观赏一个画面的陈列。那它可能有一些故事性的对话在里头，或者是要传达品牌的讯息的方式。再来是堆头陈列，堆头陈列就是说，可能在卖场原来还没有有一些动线是空的，然后可能因为某些活动的时候，把商品突然间拉出来集中陈列，那可能可以陈列玩一些特殊造型的东西。像我们之前在百货公司的时候，常常会在手扶梯出来的地方，本来是空间，然后我们就做一个堆头陈列。那比如说这档是6月新娘，那可能我们就搭了一个类似新娘的一个氛围的景，然后再带一些相关的商品，叫堆头陈列。展示架陈列，展示架陈列的话，就是不外乎就是放在货架上的，可以放货的陈列架，只是它可以做造型。比如说你也可以另外自己设计，然后还可以搬动位置，就是说不受到原货架的影响，说一定要摆在这边，可以跟通路要求说，我可不可以摆在这个空位，或者放在动线很好的地方，或者是自己本身的旗舰店里头，你可以特殊去拿出来做陈列。比如说你必须讲这个商品，假设这个商品是发热衣，刚好是冬天最冷的时候，我必须拉出来讲。可是它的材质可能又非常的特别，那你可能做一个特殊的展示陈列架去说明说，这个东西我们的发热衣跟别人是什么不一样的，可以透过展示架来跟消费者沟通。然后最后这个是冰柜陈列，其实冰柜陈列应该也是原货架陈列，只是因为它有冷藏的功能，所以它就变成它的布置上就一定要防水。那可是布置上防水的东西还是一样可以来玩一些图腾的造型变化。那像这也是我们执行过的案子，就是说，其实像通路他们有一些冰柜，他们以前都不知道怎么去陈列，通常就是放货架插卡等等，或者是产品本身业者会自己放一些比如说什么2入包或者买1送1的方式来呈现。可是我们就提说，我们可不可以把它包装成像店中店的感觉？虽然它里面其实后来也放了别人家的饮料，不一定只有茶里王。可是远远看的时候，你就误以为说这就是茶里王的专卖店的感觉，那它的品牌形象就会透过这时候来利用。好，接下来我们讲说什么是好的行销陈列。你们觉得什么是好的行销陈列？是一定要学有设计概念，或者是说曾经有过很好的作品的人做出来的陈列会比较棒，还是说他经验很丰富？还是说，它的销售业绩很好？销售业绩很好，这是目的。但是真正好的陈列是什么？我们来看看。只要被多数人吸引的表现，就是一个好的陈列。因为美学的东西，每个人标准不一样。如果你今天跟 A 老板，跟你过几年换工作 B 老板，一样的作品，他们可能看法不一样。有人会跟你说，这设计真的很棒，很有天分，或者很有创意。可是你可能遇到一个老板，他就会讲不一样。我以前就遇过一个我们的副总，那时候我们就是法国春天百货的时候，我们是沿用法国的商标。那它有一个很漂亮的法国的一个图腾，是一朵花5个花瓣的 logo。那其实大部分人都很欣赏这个 logo， 可是我们的副总他就是没有美学的人，然后他就抄台语就说跟他怪怪，他说好像狗家喵气，他就说好像那个老鼠挤在那里，看起来就很不舒服很痒。那他一讲之后，
就会有不同的单位，什么营业部的主管，就跟着应付说，对哈，有道理哈，这样会不会带煤气？就是这种话一出来，就本来感觉这个花还蛮好看的，就被他讲的好像又怪怪的。那所以其实所有的设计，大部分都每个人看法不一样。可是如何是好，其实就只有一个答案，就是多数人都吸引他，都被吸引，都觉得这个东西很好，其实它就是好的表现。那讲到陈列部分也是一样，就是说你要吸引他的注意，你的陈列工作就算成功。那如何吸引他？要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你要赏心悦目，第一眼让人家感觉是喜欢的。你吸引人家注意，不要第一眼让人觉得是恶心的。那当然有达到一些目的，就是吸引他注意，可是他对这个印象是负面的。那对负面来讲，就是他不见得会进行销售，不见得会进行购买，然后他可能还会对这个品牌有不好的印象度。所以应该是赏心悦目，是觉得开心的，看到这个东西开心。然后再来是一目了然的，就是你要传达的目的要讲的，让他这一眼看到就知道。比如说买一送一，你要讲的是买一送一，还是说买2件对折，买2件75折？就是如果是说老板告诉你说这个案子可以买一送一，然后可是你去一直说明说这产品的那个它是纯天然什么什么，结果你没有把买一送一这么好的条件传达出去，然后消费者可能买一送一的字有出现，可是它很小，就消费者没看到它就走。有的人可能是为了贪小便宜来买的，所以主要的目的你有没有传达出来？第三个是要产生共鸣，就是说了解观者的心情。比如说最近讲禽流感的部分，然后像我看到那个百兰氏基金的广告，他就会讲说，他就会提醒说，要增强免疫力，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说，用基金的方式来补充一些体力。就是它虽然也是鸡的东西，可是它用另外一个角度去跟消费者沟通，就可以产生共鸣。那你就要想说，你的产品是不是可以在实施上跟消费者做一些什么样的沟通？然后第5个就是营造欲望的氛围，创新的手法。就是你会吸引他购买，但是有没有比较有趣的部分？比如说像可能过年的时候你会买可乐汽水回家，那有的人是没有品牌忠诚度的，他可能就觉得说买个2罐就是回家，到时候过年可以拿来喝。那就进卖场的时候刚好就是不带有陈列，然后还有人员在旁边说明说，你现在只要买2罐百事可乐就送你环包袋哦，他说又多一个红包袋，他说再送你那个手提把什么可以把2罐扣在一起，然后就觉得那反正都价钱也没差很多，你可能就因为这样就去买了。然后你要一些创新的手法吸引人家注意。如果说常常大家都是买一送一，跟久了之后人家也麻木，所以要有一些创新的手法。然后另外就是强烈的图腾视觉加深记忆度，就是说不管是不是图腾或是商品，有时候常常陈列的时候会把某些商品做很大，就是远远就看到这个商品，这是一种很好的方式，就是加深他的记忆，就知道远远看说可能百兰氏基金那边做促销活动，这是一个方法。就吸引他，就是说，像比如说，上个月我在忠孝东路看到那个百兰氏基金就把它的冠身做成一个房子，在那个统领百货门口前面。那你坐车经过的时候，你就会注意说，为什么那么多人进去那房子排队在干嘛？你就吸引注意。或者是在那个统领对面，也是那个什么，有个啤酒叫那个什么，突然间忘记了。那个啤酒的品牌呢，海尼根最常做创意的图腾，然后它在那个也是明耀的对面那栋大楼，就整栋大楼把它包起来，做很大的反复广告。那你经过的时候，你就有印象度说，他最近花了很多钱做一个很大的广告，可是你的对它品牌度就是记忆度就会加深。所以其实，在陈列上其实可以用一些把它放大的方式来操作。再来是抓住顾客的5个要素。第一个就是刚刚讲说吸引他注意，而且是第一眼就要吸引他注意，因为有时候他看完过去就过去了。其实我们像过去办展览就有这种经验，就是因为展场很多人要逛，所以他不一定会逛到你这个摊位。所以在那个摊位如果说没有在第一眼视觉吸引人家注意的时候，其实他可能根本就不知道你有去参展。那一样的道理，在卖场一样，如果说你今天要销售的商品，如果是你是在通路里头。你要跟竞品竞争，你的第一眼我们吸引他注意。如果是自己的门市专卖店，那你有很多商品，那哪一个是你这次要主力打的东西？你有没有吸引他注意？然后再来就是引起他的兴趣，还有再来就是他购买的欲望。最后就是如果他不买也没关系，至少他对你有印象、记忆度，他记住了，或者是说他对这个品牌，他觉得这个品牌的质感很好，或他那个品牌的那个定位跟我很像，我跟他有共鸣。
下次有机会我会买他的东西。但不外乎最后就是不管是这次有购买或下次有购买，都就成功了。再来是门市陈列化妆师的角色，这就是要讲到说我们的执行人员，比如说像我们现在的自己，比如说你可能是在总公司工作，还是说你就是门市第一线的人员，或者是你是主管，你是要求门市的人员配合你。比如说，也许我是设计部门的人，我都规划好了，可是很奇怪，比如到现场那些门市的人员就是不配合我，就是他们没有概念，然后每次教也教不会，然后没有弄好。比如说我明明设计好的一个布置物，他们也不放，或放错位置。那其实不管是哪一种角色，第一线的人其实就是化妆师的角色。然后门市人员就是要注意一件事，就是如何吸引顾客的注意，还有就是增加贩售。所以他要从他去学习如何改变陈列的方式，引起消费者的注意。比如说一样的陈列，就是如果都是排站摆放，消费者可能要找。可是如果说你有去特别去讲它一样东西，把它特色讲出来的时候，消费者可能会用像欣赏的角度去欣赏你的商品。那还有不同的人哦，比如说是品牌商，品牌商他也是化妆师的角色，为什么？因为他是在通路里头，他要跟别人竞品竞争。比如像这个图的要表达的意思就是说，大家都是名牌，大家都是精品，可是我又要凸显出来。如果跟别的不同层次的比，当然可能会挑出来。可是如果我跟的对象都跟我很竞争、很相当的角色的时候，我如何跳脱出来，而且增加贩售？这是品牌商，也是陈列化妆师要扮演的角色。不管是哪种角色，这个养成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我建议大家就是说要做笔记，即便是现在是已经资讯化的时代，就是大家都用电脑或用手机，用手机记也是可以。比如说以前没有手机，我们都是用手机，就是看到什么就把它画下来。可现在因为手机很方便，看到稿拍下来。那我建议是大家随时都要做笔记。那做笔记干嘛？就是去观察别人做了哪些东西。那有的人会说，我去观察同业竞争者做的哪些陈列，或者哪些布置很不错的创意。可是我建议大家是不要设定方向，应该是说各行领域的都要接触，因为有时候我们可以把不同性质的创意发挥在你自己的那个商品上，是可以很好玩的。所以只要你觉得它有创意，你就把它记起来。然后记起来要干嘛呢？就是变成自己的锦囊，就是说你可能现在用不到，但是你把它记住，至少你有印象度，说我曾经把这件事情库存在我的手机的可能相簿里头等等，有印象看过这个东西。哪天你需要的时候，你可以把它翻阅出来，说，这次的这个案子很适合做这样的效果。所以现在有电脑可以存的时候，其实你应该可以方便的找到啊。过去我们都要用画的，所以还蛮麻烦的。但是你只要有印象度记住了那个创意，以后你都可以拿出来用，然后再改编成你自己的东西。那除了刚刚讲说就是要多看别人，然后多做笔记之外，还有就是学习鉴赏，因为主要是有些是门市人员，他不是设计出身的，可是他的工作就是第一线，那他必须其实要懂得怎么去让商品陈列得很好，因为不见得是都设计师每天在卖场。那所以既然要教他们养成这个习惯，就是教他们如何鉴赏开始。那比如说看看会比较，比如说现在2张照片，然后各位同学，你们觉得左边的陈列比较好，还是右边陈列比较好？觉得这里陈列比较好的请举手。觉得这里陈列比较好的请举手。要投票，看大家判断也蛮正确的。其实这2张图片都还算漂亮，就是说都有吸引注意。为什么？因为它色彩饱和度很高。那比如说我是消费者，我现在买领带送我老公，我就看到说哇好漂亮哦，然后我就驻足很久。可是你知道我可能在那边待多久？可能40分钟都没有走啊。而且我小姐说，你觉得这条好还是那条好？我花了很多时间，我虽然会购买，可是我的消费时间会很长，因为我觉得每一条都很好看。可是这边的时候，它是用什么？它是用色彩去陈列。当它用色彩陈列的时候，其实你就容易帮你可以做一个筛选，你就不会觉得说我买这条之后好像那条没有买，也很可惜，会花很多时间。但是有的人预算够说，那通通买了，那也是有可能的。可是以大部分来讲说，以这样2个陈列来讲，这样的陈列是比较有一个规律在，就是说它在选购上的时候，它比较容易去挑选。那这时候我们就可能说，像这种东西就可以让我们的门市员去训练说，判断哪一种陈列会效果比较好。那我们来看这2张图哦，你觉得
这张比较好的举手。好，觉得这张比较好的举手。没有，好，大家都很厉害哈。其实这两张也是色彩度饱和，也蛮漂亮的图哦。就是虽然它是乱，可是它也是很美的。可是这边的陈列改色就是有留白，你就会有可能会有个故事的感觉。那这边的感觉就觉得说，好像这个就是一个好像乡村的感觉，然后就没有。可是这边可能可以无限的想象说，可能是一个他是要一个手工的人，然后他想要表达什么，就可以无限想象，甚至自己就想要写文字下去的感觉，他的情境就会不同。所以可以透过图片的练习。那比如说在货架上，我刚刚讲到说可能会遇到竞品，一样商品在包装上其实它就是一个陈列。我本身包装做漂亮，就是放在卖场上，它不用面销人在旁边的时候，它就是陈列。那其实商品很多，那有时候可能争取到好位置，比如说像货架，他们都所谓有黄金位置。黄金位置就是说我们视觉大概是160公分左右可以看到的范围，这边就是黄金位置。那太高你可能就不会看到，或太低也不会选。所以很多业主就会想说，我要在这个黄金位置。好，那既然在黄金位置的时候，可能也是它，也许是个品牌让你这样摆，那你有在黄金位置，可是隔壁有别的牌子，那你就要靠包装的陈列上去竞争。因为有时候可能我买果冻，我没有品牌工程度，我就看那个包装很漂亮，好可爱，可能是 dessert 就很可爱，我就买了。所以可能在这种画面上，你也可以去判断说，是谁的感觉比较好，可以做这样的练习。所以就是说，我们自己有门市人要训练的时候，可以拍一些照片，然后先自我练习，然后再让同事也来练习，多看就会比较。所以门市化妆师的养成，除刚多练习比较之外，还有一个就是专业的基本功的训练。刚刚讲基本功就是讲基础的色彩陈列的运用，然后这个东西呢，就是以前学校应该如果是学设计相关的科系应该有学过。那有些人是他可能不是学这个科系，可是他工作将来就是一直都碰到这个部分，但是这是一个基础。那所以待会我们要进行的就是这系列的课程。那我们会透过电脑，然后上网，然后我们来做一个练习的演练操作。所以我们现在稍微休息一个10分钟，待会3点进行色彩题的开始。